哇，哦，各位这真的比较忙，没有拍超日常哈。补一下，今天的吃饭日常。好啊。今天现在是中午了，各位，中午看我们今天吃这个啦，超爽的啦，我超喜欢吃这个五味鱿鱼。自己做的，是小菜发泡的。对。这个发泡的方法大家可以看之前的下酒菜哈，有教怎么用。对。像这种发泡的啊，跟外面发泡吃起来完全不一样。因为外面一般发泡的，它用的当然不见得是天然的啦哈，那而且它可能要泡发大一点，分量才会比较多。外面大部分都是用药下去发泡。对。那我们自己发泡吃起来其实是真的是比较安心的，而且没有那种很特殊的粉红色。对。然后也不是那种脆的那一种很奇怪的脆的口感。对。那个都吃起来都会很脆，还有粉红色晶莹剔透，那个绝对不是。有点奇怪。对啊，因为正常发泡会是这个样子，这时候自然发泡的方法。吃起来那个口感也比较好，但是这种发泡成本一定是比较高。那它开洗干。要花时间，成本又比较高啊。你这样我们一个大概发泡这样，它要发泡成这样，切起来才分量多嘛。对。那我们这样其实这样吃起来就很棒。还有那个我有看过，我记得是高雄的地方新闻，就是他那有被破获一间就是专门在发泡鱿鱼海带啊，对，口的那一种。那好像是去年的，是不是？去年的新闻。对啊，那个全部都是化学的啊。对。化工的。化工的，我实在各位，那咱若吃迄啊，你也无法度分辨，是你不晓分辨。那种过度膨大的，或是太脆、太漂亮的颜色，那个没进修。那个就不正常，因为像我们频道，我们有时候会跟大家分享一些都正常的东西做出来是怎么样如果你有看了，你就知道你不知道，你就是那个太过漂亮的那个就敬而远之。对，因为你根本不知道那是什么，但是它为什么会这么漂亮？因为就是要加很多东西让它变得很漂亮。在商言商嘛，这个成本大家知道吧？便宜，它要便宜，它才有办法获利啊。它怎样便宜？大概了解了这台湾人大家都清楚了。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今天中午的我买的饭盒小菜。今天刚好有外出，所以我就买了2个饭盒。这样多少钱？这是排骨饭。排骨饭这样饭盒多少？一个65。一个65。2个130，可以看一下65。我们乡下的饭盒是这样。还有一颗蛋。可是它好拥挤哦。拥挤好啊，感觉东西多啊。真的。你不觉得它这很像那种传统的小的便当盒吗？对，传统的小便当盒。不过这样我觉得不错。65块了。65块很便宜啦。干嘛吃会饱吧？对啊，65块，咱即马也无。感觉饭都赞的。咱若不是讲做工的，你讲做工蓝领的起厝的那种要盖房子的那些师傅，很耗体力嘛，饭要吃多一点。我们这种拍影片还是坐办公室的，这样应该就很够了。然后这是我做的那个凉拌萝卜。凉拌萝卜。红红的是紫苏。紫苏。这种真的这不是用假的昨天晚上才泡，所以它的颜色还没有很粉色。有点淡淡的颜色。淡淡的粉色。然后这个就是我们自制的五味酱。这个看着我就觉得很棒。我已经想要吃。对吧？这是干贝独享。独享真的我冻不掉。因为你喜欢吃这个五味酱鱿鱼。然后当然要配上红茶。对啊，一人1杯。就这样小份。对。各位那个蛋也有分 size 的咱现在喜欢做生意，叫的能够大中小。所以你做生意一般都会叫中小的蛋，比较不会叫大蛋。因为你一颗大蛋可能就要成本又更高了。对啊，而且大概2颗小蛋。我还经常看到很多那个早餐店的店家，他们就是蛋的话，他也不会煎荷包蛋，他会用那种散蛋，
然后煎大片的蛋，但是那个蛋其实没有1颗蛋的量，没有1颗蛋的量，对。这也还蛮厉害的。散蛋好偷啊！这也是一种方法。那这是切，就是它就这样切干一块这样。对啊，然后你就看到哦，好像有一片很大片。对，但是实际上那个有时候它是不足，对不对？对。甚至有的还会加一点水下去炸。加水吗？但是水不能加太多，加太多会稀稀的。就变太稀了。我们的菜一样吗？一样。四季豆还有海带。对。跟菜爆。对。那这个紫苏萝卜，这个也很棒。那紫苏是我们家院子自己种的，没有喷农药，但是有的虫虫会去吃它。比较少，因为它有一个奇怪的味道。其他的菜，有的其他的植物被虫虫吃掉，因为有时候我们家的洗菜的时候出现菜虫啊，它在那边咬，我就觉得它如果把它丢弃，它应该会饿死或死掉，然后我就把它抓到我们家的小花圃，它就在那边尽情的吃。上次还有一只菜虫吃到后面很肥，然后我们去院子看它，觉得没办法加，它就不也，再有一刚前我们不会，应该是被小鸟吃掉了，被小鸟吃掉了。所以我们家的那个花圃是虫虫都可吃，但是我们就是不撒农药，不会去撒一些什么肥料、农药这样，所以我觉得这样比较好。这饭量还挺多的。很多了。然后排骨饭我还是喜欢吃那一种厚厚的。那厚厚的排骨吃起来很有口感。我记得有一家便当店，厚的。它对我的感觉就是那个里脊肉，把它腌制，然后把它吹很大片。对啊，就吹得刚刚快要变紫了，这个。但是至少它还是算柔嫩啊。对。我喜欢吃，那不知道是哪一家的，忘记了。它也是连锁的。但是它那个排骨就还蛮厚，厚了那吃起来很有口感，对。我们很久没有跟大家一起吃饭了。对啊。那不好意思。我有时候就去拍影片啊，累啊。那或者是我们通常如果在家里做料理的时候，就会拍片嘛。就吃饱了。吃饱了。对啊，正片拍片就吃饱了。各位看那个吐司六吃，吐司六吃就有变化，就3缸啊。葱油的也是啊。对啊，葱油也是啊。那个东西我们没有办法一天吃完了。吃不完。对啊，吃不完，我们要拍好几天。然后吐司塞一塞，肚子就饱了。我就没办法再拍超市场。拍吐司那一次啊，就是连续一直吃吐司，那几天我都很想吃咸咸的食物。因为那时候想说拍吐司变化哈，有人在家里啊，大家做吐司可以自己在家做省钱嘛而且又好吃，变化一下比较不会腻啊。对。他就用提供一些我们会做的一些方法给大家参考。以前我在外面很喜欢点那个发泡鱿鱼。对啊。但是现在我都不爱。
我觉得外面的价格太贵了。对啊，一个太贵，第二个那种泡到那个样子都泡太多了，发泡太过头。有一些店家它发泡的也是好吃，但是有的是就是有点没有口感，只有大而已。对，只有大跟厚。那有的是泡太多了。但是有一次我们去吃鸡肉饭的时候，老板他们家自己的这个鱿鱼也是自己发泡的。哦，那家就比较有那家，吃起来比较好吃。那个明显那个什么，吃起来口感就不一样。不一样，颜色也不一样。对，也是有很顾大的老板，就是没有去拿现成的，就直接自己发泡。所以大家要会分辨。对这种真的哈，有下功夫的店家做支持。迄足搞工的啦，这种叫做搞工的，一般人用冰单做啊。人那个冰单的，叫货就好啦。拢叫便的，叫化学的，迄泡泡拢整个只大枚，成本搁低，而且生菜卖。重点是我们吃的身体也不健康啊。对。有这样会自己发的这样的店家或老板，这是很难得。很难得。这种老板都要大家好好支持一下。吃饱了各位，完食。就跟大家拜拜啦。好，各位，完食了，那我们就拜拜了。今天的午饭日常，你吃饱了吗？你今天吃什么？没有，因为点这个葱姜蒜更好吃。耶，我们吃这个。棒。吃饱了。这是下手菜真棒。拜。拜拜啊！小喵那卫生纸。好。